别急别急，还有我们。魂帝大肆屠戮生灵，强取能量，整个中州沦为一片废墟。斗气大陆从此将是我魂族所有，如果你们降服于本帝，可以保全你的血脉。会来救我们吗？一定会。我已晋升斗帝，即便萧炎出关，照样只能臣服于本帝。笑话，当年我斗气全失，受辱退婚。我要退婚。萧炎这个废物活该被退婚，今日之耻必将奉还。当年我硬闯魔兽山脉，九死一生，何曾放弃。筋骨寸断，何曾退缩？中州的浩劫就此结束吧。